想象一下，如果你持有的股票突然宣布派发每股80仙的超级大红包，你第一反应是觉得发财，还是会心跳加速，担心公司是不是准备收工走人？大家看这里， FPI 像个家里有矿的土豪，左手大手一挥， 2.14亿令吉的真金白银直接拿来发红包。但你转头看他的右手，活脱脱一个领救济金的穷酸样。2025年营业额缩水 32%， 净利润不是腰斩，是直接膝盖斩，甚至去年第二季还贡献了一场亏损秀。这感觉就像你邻居开着 Ferrari 去领100块的援助金，你不知道谁才是那个更需要被援助的，这种精神分裂的表演。我就问你怕不怕？在利润暴跌、股息暴涨的骚操作下，这80仙哪里是糖果啊？这分明是续命人参汤。大家怕的就是，这不仅是资本的大清理，更是业务进入 ICO 前的最后一次回光返照。今天我们不用传统的制造业 PE 模型去看它，而是要用资本结构大清理与制造业估值下移这两条故事线，带你揭开 FPI 估值锚点变动的真相。很多人以为 FPI 还是一间单纯做音响的工厂，但在专业投资者眼里，现在的 FPI 更像是一个套着制造业外壳的现金信托。我们来谈谈 FPI 的资本结构大清理。简单来说，就是公司账上的 cash 已经多到没有效率了。是不是很奇怪？钱多还能是个坏事？因为如果上市公司的这些钱只是躺在银行吃利息，对提升股价其实没什么帮助。所以管理层决定通过派发80仙的特别股息，把这些多余的现金清出来还给股东。你要知道，在2025年底的时候， FPI 手上有 4.64 亿令吉的现金，而 number of shares 有 2.7 亿股，所以理论上每股价值应该要在1块7毛1以上。而当它的股价因为业绩下滑，现在差不多在1块2左右。你发现重点了吗？市场的定价逻辑已经变了，你买的不再是音响制造业务，而是一张自带保底的看涨期权 call option。 这一块7毛1的账面现金就是你的清算价值，也就是股价的地板，跌破地板，理论上它就是 undervalue。 而它那个全球领先的音箱代工业务几乎是免费送给投资者的。 FPI 过去几年的派息记录一向很大方，过去通常至少 40% 到 60% 作为股息回馈股东。所以现在的 FPI 我们不能再用传统的制造业 PE 去套它，我们要看的是它的现金资产如何转化为投资者的安全垫。说白了，现在的逻辑就是用打折的价格买入1块7的股票，再免费等一个业务翻身的机会。是不是听了觉得又买又送，是不是有什么猫腻？让我们看下去。首先我们来看这个震撼全马股的公告。2025年11月20日 FPI 宣布派发每股80仙的特别股息。这笔钱不是开玩笑的，公司总共掏出了 2.15 亿令吉左右的真金白银，几乎把账上一半的现金都发出来了。有趣的地方来了，很多人问，既然公司这么有钱，为什么不去 share buyback 支撑股价？虽然公司在2024年的 AGM 股东批准了回购 10% 股份的方案，但在整个2025财年他们一股都没有买。为什么管理层偏偏选在这个时候发大股息，而不是回购？我们看回2025年9月 FPI 董事经理以每股 2M1.14 的价格，当时候是以 discount 12.3% 从伟创 Wistron 接手了手上的 24.5% 股权。结果2个月后80仙的特别股息就宣布了。算一下，这笔股息直接帮老板回血了买股资金的 68%。 这波资本操作真的不得不写个福字。公告一出，市场立刻嗨到极点，股价在隔天大涨 30%， 直接 limit up 来到2块04。但大家别只看到老板回血，我们要深挖一层，这里其实藏着一个细思极恐的伏笔。在资本市场上，当一家公司的现金多到可以买下大半个自己，而业务又刚好处于低谷时，管理层往往只有2条路走，要么大手大脚派息，把现金散给股东，要么干脆趁着股价便宜搞私有化。你看，老板现在手握 24.5% 的股权，他到底是在等业务翻身，还是在等一个更便宜更没人要的时机，反手把整间公司私有化，变成自己的私人金库？这才是这80仙特别股息背后让人脊背发凉的剧本。看完了老板的资本操作，我们也要看看 FPI 的内伤到底有多深。2025年 FPI 的这份成绩单，坦白讲，如果现在有 FPI 的股东聚会，大家都不问你赚了吗？大家只问你还睡得好吗？来看数据， 2025全年营收掉了 32.6%， 只剩 4.3 亿令吉，净利润更惨，直接重挫 45.1%， 跌到3665万令吉。最吓人的是去年第4季
，PAT 居然暴跌 81%， 只剩627万令吉，这身家缩水速度，连减肥药广告都不敢这么写。为什么会跌到这么够力？我们来拆解一下。第一是美金太伤人， FPI 绝大部分生意都是收美金的，结果马币一走强，汇率亏损直接吃掉了一大块利润。这种汇率波动，我们姑且算它是周期性可逆的，毕竟风水轮流转。第二是美国加息加税，美国老大哥加征了，让 FPI 的音响产品在人家眼里变得很贵，加上通货膨胀。以前美国人一年换2套喇叭，现在一套用3年都不舍得换。这种消费心理的转变是短期需求受压。但第三点才是最头痛的，也是结构性的。全球产能过剩，现在到处都是代工厂，为了抢单只能削价竞争。FPI 也在年报里老实交代，如果不砍价，工厂根本开不了工。所以我们要判断，这到底是感冒还是绝症。虽然去年第二季录得了罕见的 81.9 万令吉的净亏损， FEP 2025年第三季其实已经成功扭亏为盈，拿到了2050万令吉的净利润。这原本是一个非常强烈的复苏信号，可惜的是看到第四季度的 PAT 居然暴跌 81%， 又是一片不稳定的感觉。现在的关键不是去猜它的 order book 还有多少，因为管理层在展望里已经老实交代，2026年依然会非常具有挑战性。接下来的核心考验只有2点，第一，在马币波动的压力下，它能不能守住那一点点微薄的毛利率？第二，在失去大股东伟创韦斯润的订单护航后，它能不能靠自己抢到新产品的订单来填补工厂的产能？听完了故事，我们要把这些虚的东西变成具体的算账指标。为什么 FPI 的股价会那样跳动？因为它现在不是靠 PE 来定价的，而是靠2个路径，资本路径和业务路径。首先，大家一定要看资本路径，这是最快影响市场情绪的手段。很多人会看回购，虽然 FPI 在2024年拿到了回购 10% 股份的授权，但在整个2025财年，他们居然一股都没有买。管理层就像是把东西丢进购物车，却迟迟不肯点付款的买家。如果公司在这个时候入场，就是在告诉市场，我认为1块2就是钢筋水泥做的地板，能瞬间封死跌势。但现实是，他们没买，你能拿我怎样？接着看自由现金流FCF 覆盖率。2024年 FPI 的自由现金流是8440万令吉，但这次80仙的特别股息总共要花掉 2.147 亿令吉。你发现问题了吗？这笔钱不是靠这一年赚回来的，而是在吃老本。很多人说资本动作决定股价地板，但我告诉你， FPI 现在的地板不是水泥做的，是冰做的。虽然它每股手握 1.71 令吉的净现金，股价 1.20 令吉，看起来是买1送1，甚至像倒贴钱，但别忘了，他的生意正在失血。如果你一边继续利润暴跌，一边还疯狂吃老本派息，再厚的地板也会被烧穿。所以这就要看业务路径了，这是决定股价能不能飞得高的关键。我们要盯着3个数据：订单能见度、产能利用率和毛利弹性。 FPI 的 margin 弹性非常夸张，你看去年第4季营收只微跌了 0.6%， 但 PAT 居然暴跌了 81%， 这就是产能过剩导致的。工厂的机器停在那里也要折旧，只要订单少一点或者美金跌一点，利润瞬间就会被这些固定成本吞噬干净。所以总结一下，资本动作如回购和派息决定了股价的地板在哪里，但业务表现决定了这个地板到底能撑多久。现在 FPI 的状态就是地板已经铺好了，但天花板依然充满挑战。如果你只看 PE， 你会被那暴跌的利润吓跑，但如果你看懂了现金保底的逻辑，你就会明白为什么老板会在低位大举增持。现在的 FPI 就是一个价值极高的看涨期权，地板用现金已经铺好了，虽然是冰做的，但还没融化。只要2026年的业务有一点点起色，订单这个太阳一出来，股价就会像压抑已久的弹簧一样瞬间跳起来。很多人在看电子代工 EMS 板块时，最常问的一句话就是为什么同样是做电子制造，有些公司可以拿到20到30倍的 PE， 但 FPI 给它10倍都好像是奢侈，是不是市场不公平？其实这不是市场公不公平的问题，而是你有没有用对角度去明白估值。你看 PE 代表的是市场对公司未来的期待，如果一家公司赚到1块钱，他不舍得花，而是把这1块钱全部拿去买最新的机器，建更大的厂房，去抢那些最高科技的订单，市场就会认为它的利润在未来会像滚雪球一样爆炸。这种公司我们就会给它很高的溢价。我们拿 ATEC 来做一个例子，
大家看数据，他在2024财年疯狂投入了8950万令吉的资本开支 ，Capex 比前一年翻了几倍。他把赚来的钱和集资回来的真金白银全部砸进了 Coleum 的 P5 新工厂，去量产 AI 和汽车电子这些高毛利的产品。这种拼命再拼命的思维，就是他拿高 PE 的底气。但我们转过头来看 FPI， 它的逻辑是完全相反的。FPI 现在的状态是，我工厂已经在那边了，生意稳定，但我不想再砸几个亿去建新厂房了，所以他选择把账上多余的钱通过80先特别股息的方式分给股东。如果你用成长股的滤镜去看 FPI， 你会跌进一个逻辑大坑。你会把这种分家产式的一次性派钱误以为是他每年都能稳赚的吸金大法。醒醒吧，成长股买的是未来，而现在的 FPI 卖的是家底。它的重心早就从开疆拓土变成了资本套现。你以为买到了一台印钞机，结果进去一看，发现管理层正忙着把印钞机拆了当废铁卖，换成现金分给大家。这种股价不动是因为它根本不想长大，它只想做你永远的小宝贝。所以记住这句话，成长型的公司是在卖梦想，所以 PE 高，而现金分红驱动的公司是在卖现钱，所以 PE 低。你要赚的是未来的梦想，还是口袋里的现钱？这是两个不同的角度，千万不要混淆。除了刚才说的成长股模型，我们也可以用 EMS 板块的另一个角度来看 FPI， 我称之为母公司生态系统。简单来说，就是看你背后有没有一个富爸爸在罩着你。比如 PIE， 人家背靠的是全球代工皇帝富士康，爸爸吃肉，儿子少说也有口浓汤喝，所以 PIE 的订单稳如老狗，估值再跌也有亲情保底价。好，现在我们把视线转回 FPI， 不比不知道，一比之下，以前的 FPI 背后也有一个富爸爸叫伟创 Wistron， 两家公司互买零件，互给订单，关系非常稳。但大家要注意，这个故事在2025年9月已经画上句号了，伟创已经完全撤出，一股不留。现在的 FPI从大集团的子公司变成了管理层控股的独立公司，这把量尺告诉我们两个很深层的真相。第一，估值下限变了， PIE 的底是富士康的全球订单，而 FPI 现在的底不再是伟创的关照，而是我们之前算的那些真金白银的现金，以及 FPI 董事经理掏出7100万令吉自掏腰包接盘的入货价。只要股价还在老板的成本价 RM1.14 附近，那个底就会非常硬。第二，想象空间的天花板缩水了，在母公司生态里，你可以跟着爸爸跨界去做 AI 服务器等等，但现在的 FPI 只能靠自己去抢单。虽然管理层很拼，但在没有全球顶级科技巨头护航的情况下，它的业务扩张路径会比 PIE 更窄更难，所以买 FPI 买的是它的高现金带来的安全垫和管理层利益捆绑。千万不要幻想它能像 PIE 那样一夜之间靠着母公司赚大钱。大树底下好乘凉是一种生存技巧，但带着遗产闯天下何尝不是另一种方式。认清了 FPI 现在的独立身份，你才不会在估值上对它有不切实际的幻想。听了这么多分析，很多朋友会问，我也知道现金很厚，但万一生意真的从此一蹶不振怎么办？既然你都听到这里了，我们的相遇就是一场缘分，小弟就在这里简单分享一些分析技巧。接下来的一年，我们可以看看 FPI 到底是走向深渊，还是在逆风翻盘。建议大家反复观看。第一，看 Revenue 的回温信号。规则很简单，连续2个季度 Revenue 按季比较回升必须超过 5%， 当然 5% 只是我个人的标准，要多少 % 你可以自己决定。如果营收连 5% 的反弹都做不到，说明关税压力和失去大客户的内伤还没好，故事就还没到反转的时候。第二，看 PAT margin 回升至少2个季度，而且营业现金流 Operating Cash Flow 必须是正数，只有现金真的流进公司，而不是 Receivables 增加。第三，看回购的真实诚意。我的定义是回购的金额超过宣布额度的 50%。 如果管理层还是在那边只放进购物车，却迟迟不肯点付款，那你就要小心他在跟你画大饼。拜托啊，我们过年后的年饼都还没吃完，真的不要再塞你的大饼给我们啦。第四，公司成长还是堕落，最关键的还是寻找新订单，重点盯着季报里的 prospects 前景展望。如果管理层开始提到具体的新产品量产或新客户，这就是股价弹簧跳起来的信号。第五，
继续关注外汇波动，因为马币走强是 FPI 去年第二季亏损的主因。如果马币继续走强，而公司的毛利无法通过提价或降本抵消这些亏损，那这个 call option 的估值就会大打折扣。各位，这5项 KPI 就是你的监测表。谈恋爱靠感觉，做投资靠警觉，认同的点个赞。现在你掌握了5个监测表的指标，我们最后要把这些抽象的数据落实到实际的市场行为上。面对 FPI 这种特殊的现金加期权结构，未来半年到1年，市场大概率会演化出3种走势。我们每一个投资者都必须提前做好心理演练，才不会在波动面前乱了阵脚。情景1，我们刚才说的所有5项 KPI 都出现了绿灯，比如管理层在公开市场 share buyback， 同时公司拿到新产品订单，而且开始量产。这时候投资者的心理会从怀疑转向确信，股价会直接从现金价值向制造业正常 PE 回归。情景2，生意依旧半死不活，营收按季度增长不到 5%， 甚至 margin 还在微跌。但重点来了，老板继续个人增持，或者公司启动了超过 50% 额度的股份回购，用真金白银守住地板。投资者会觉得反正有现金保底，老板又在买，输不到哪里去。股价会进入一个低迷但极度稳固的区间，卖压会消失，但因为没有订单这个催化剂，股价也飞不起来。这时候 FPI 就真的变成了一个纯粹的现金信托。情景3，订单部继续缩水，马币异常走强，导致公司每个季度都在失血，而管理层继续一股都不回购，甚至连正常的派息都维持不住。这是最坏的情况，市场心理会陷入价值陷阱的恐惧，大家会开始担心账上剩下的那4亿现金会被烂生意一点点烧光。这时候市场不但不会给业务任何估值，甚至会给它的现金打折，地板价会随之向下移动。各位，这3个 scenario 其实就在考验一件事儿，你买入 FPI 的时候，到底是看重它的现金价值，还是相信它的新订单价值？我只有一句话，80仙的特别股息是他发给你的分手费，而1.7块的每股现金是他给你的防弹衣。但记住，防弹衣只能保命，不能带你飞。只有新订单这台引擎重新点火， FPI 才能从现金信托变回成长黑马。现在的 FPI 买的是一个书面有限，迎面看天的 call option。如果你现在手握10万令吉，你会选择买入 FPI 里那80仙，还是去买高 PE 的成长股？选 FPI 的扣1，选成长股的扣2。我们在评论区看看哪一派人更多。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分析够干够硬，想看更深入的内容，来评论区告诉我你还想看什么公司。别忘了点赞关注我这个帮你做笔记的阿福。我们下期见。